又来了，哎，马斯切拉诺这边的犯规又是受到警告，那这样的话在前场是继续给费诺德的进攻机会。由于比赛的最后时期裁判的一个点球，那一个是现场的球迷是爽，但是场上两队的队员这个时候是发生了冲突。这只是一场友谊赛，这而且是一场为了庆祝鹿特丹港口成立75周年的一个纪念的比赛，可能这个喜悦的成分应该更高一些，但是罗伊斯通火气始终是非常大，没有必要。范马维克也是冲到场内，制止了自己的爱将，发生进一步的冲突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球过来之后，很明显是报复。而马西拉诺也同样不省油的灯，那紧跟着过来之后，阿格的这脚踢球踢到了这个罗伊斯通的身上，可能之后的骂骂咧咧，罗伊斯通听不下去了。奥福斯，那这个时候冲突开始，但是里瑟一直是处在了一种制止对方的这样一个情形，但是紧跟着吉拉德也是为阿格出气，场面是一度有一些混乱。费诺德队是太想赢下比赛了。